的设计的这个理念跟我的设计的风格，应该是大家都比较熟悉，也比较自己识别度也比较相对比较强。那我觉得说中国传统文化值得我去思考，值得年轻或是设计师的人员去思考。我觉得说主要的花纹还是来自于故宫，因为我自己有一个店在故宫，然后有跟故宫的很多元素有结合，然后今天能够在恭王府做这场秀，我觉得也是把自己的设计和理念是能结合在这里，我觉得挺好的。精致生活，品味美好。我是设计师曾凤飞。